曾轶真与玄彬因合作《爱的迫降》擦出爱火，在公开认爱后感情相当稳定。10日两人宣布结婚喜讯，消息震惊演艺圈。而就有粉丝注意到，两人在对外公开的声明中藏了一个超闪线索。玄彬透过经纪公司发表结婚声明，其中可见他提及《爱的迫降》双方角色相关的内容，在戏剧中相伴彼此的郑赫和势力，也将携手踏出下一步了。而曾轶真虽然没有明讲，但声明中的最后一句满载我的爱与感谢，这份心意献给各位，其实就是引用《爱的迫降》OST Give You My Heart 中的歌词。歌曲讲述一个人愿献上所有爱意，期盼着未来不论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都会陪伴在对方身边，是一首相当甜蜜的歌曲，众人看了都要被闪瞎了。